大家晚。哎，这王伟确实真厉害啦。既然我都甲问讲吼，你是要爱后生，要爱幸福。这后啊，到即摆看无伊，我是看无啦。啊，但是我感觉伊这有法度未知吼，这有法度看到6年前的代志，甲6万年后的代志吼，这下迄个智慧吼，毋是后啊有法度去甲揣测的。啊，后啊是感觉讲，其实。有当时啊，后啊，感觉讲有当时啊，是无法度像王凤伊啊，但是后啊有一种感觉，其实足侪代志吼，凡事未到吼，先有兆，伊有一个兆头，有一种感觉。迄种感觉吼，你愈去甲体会，你会愈明显。有当感觉即个物件，像后啊，捌讲用记实的好啊，后啊捌去共买厝吼。行去到楼骹，佫行落楼骹，佫行到楼骹落，按着先交着甲买。啊，像后啊，即个人咧种个树仔吼，我就是着感觉，迄个感觉着足明显，嘿啊，啊，着感觉讲，即批沉香，吼，像我感觉讲，我迄批沉香，我着感觉着足明显。即种沉香绝对毋是一般的沉香。啊，所以迄工真难得拄啊，含咱陈讲师去吼，哦，大家闻着，其实啊。你讲有去捌着迄道的滋味，你就味袂记嘛，对无吼？其实你后品过沉香的真正的气味，你嘛味袂记。你会足浓郁的，是毋是有小可有味？其实嘛无一定。有我甲你讲，迄工有甲你讲，阮兜有一尊有无吼？其实迄工转来吼，阮女儿摸着手的来到这大门要开门，啊，阮伫外口迄丛树仔吼，2桥安尼5、6公尺，阮两阿某当月是闻一股足浓的，迄个味道。啊，其实吼啊，种吼一个足强烈的，其实迄毋会趁着足大个钱，但即种嘛足强烈咯。啊，但是你即种就是讲你迄种感觉尔。啊，是毋是甲往往伊即种个感觉吼，是毋是？迄种个钱毋是小钱，是足大个钱。啊，迄种个感觉真强烈。啊，但是吼，是毋是有法度像王凤仪安尼吼，后啊是毋知啊，但是后啊有最近即几年啊吼，对这物件迄个感觉吼，会特别啦吼。特别较敏感，嘿啊，特别较敏感。啊，所以讲看物件、甲看代志，有当时啊吼，后啊是感觉讲，像即2年啊吼，读册了啊吼，无事的时阵，拄着代志，迄种感觉嘛会无共。较早吼，情绪先来，即摆无情绪呢？即摆无情绪呢？但是情绪来的时阵，通常咱会啥？失去理性，因为啥？就对失善失恶开始做手啊，是要安怎反击啊？对，要安怎甲反击啊？这物件开始思考啊。其实当你咧想这的时阵啊吼，家己心内无好过。所以咱陈老师讲吼，别人的对，家己的对是一种毋对，别人的毋对是一种的对。别人的毋对，你会生气；别人对你做出一个动作，讲出一句话，你会生气。其实当你去起心动念的时候，你一定伤着家己啊！咱的内心迄把无明火，你就起来，其实一定烧着。所以讲，人讲有一种叫做七伤拳哦，讲伤人3分，自损7分，其实生气就是七伤拳。啊，你册读愈到即摆来吼，后啊，甲感觉讲我拄着啥代志，我甲感觉明年我感觉，我甲阮太太讲哦，啊，食到40岁，即摆代志上济吼，毋过即摆心情上平静。啊，过了感觉足自在，啊，迄种快乐，嘛毋知要安怎讲啊。譬如讲，想后啊，迄当阵真正大，因为阮翁某去公园散步，感觉足快乐。但是即摆去溪岸大吼，张读书会所，阮翁某翘倒吼，花坛安尼坐一个，我嘛感觉足快乐。啊，就是讲，啊嘛无讲啥，嘛无做啥，啊，但是就是迄种快啊。乌多巴顶也是讲行路中间，咱就用叮叮当当讲啊，今日咱读册读着啥物？譬如讲，咱就昨天去讲着讲，哦，我就甲阮太太分享讲，啊，咱迄个六祖咧讲的讲，你要安怎去妙用恒沙，就是爱对一切善恶莫去思量，吼，啊，就开始分享起啊，啊，迄个感觉就是自然就是感觉足快乐，啊，嘛无做啥，嘛无食啥，但是迄种快乐就毋是有法度用言语去甲形容，啊，迄个感觉吼。真正爱去体会啦，
啊，我是无法度体会往往即种有法度去断人生即种感觉，后来是未先感觉过。但是有当啊对一个代志来袂来去袂去的时，其实我的感觉很明显。其实讲实在，厝仔未用检举，我就知影会用检举啊。我就知影讲会用检举，厝仔未用检举哦，我就知影会用检举啊。我就讲啊，我若规个用检举，我就知影附顿会用检举啊。我甲嘛有讲，哦阿姑这用检举，这是一对一尔，还佫还好。附顿迄一对十吼，看嘛迄种啊，要安怎去对遮道亲交代，感觉压力真大。了后开始咧想，其实未用检举，我就知用检举啊。所以讲，迄就是一种尴尬。是毋是讲，甲王王爷感觉有共无？后我毋知啦。我未曾有迄种断人生死即种感觉，后我无诶。但是对于一寡代志吼，未到，其实后我其实拢真清楚。我讲我厝我未用检举，我就知会用检举。其实吼，就一直咧调整心态，拄着要安怎面对。但是话佫讲倒转来，咱讲实在，六祖讲了足好。人若没受困，岂能脱困？未曾有迷，岂能有悟？假使讲也无经过这个过程吼，要参悟经典的道理吼，实在无法看。所以佛法在世间，不离世间久。所以后吼，老公司迄工甲我讲吼，玉山会考，我讲我拢准备好足厉害。事实即摆嘛是感觉足厉害，看下佫有无佫来我紧。安尼吼，讲可能有个人吼，会感觉好学那个讲话那个，迄种小可臭味但是后来确实是来讲，我佫看下佫有无佫来我紧，佫来我紧，后迄个心去甲面对这个问题。自然你的心情用即种快乐的心情去甲面对吼，其实你心中哪有啥物烦恼，哪有啥物讲痛苦的代志，是吗呢？但是你无读这册无共哦。我讲好学真经慢慢想要自杀，因为我感觉非常的痛苦。我感觉我人生的目标毋知伫倒，我感觉我毋知要创啥。但读经典了后，我就知，因为咱五祖讲啥，不是本心，学法无益。当你读这个册的时阵，我互你视之本心，见之本性。真正你有法度看到你家己，你愈清楚你到底要创啥。既然清楚咱就会去做。无事的时阵无要紧，84000的电脑，咱有84000的法门伫遮伫等咱来找，对内底来找就好自然有法门通我来甲解决。安尼的时阵，咱哪有有啥物烦恼？自然你会真期待。无咱佫来看嘛，佫有啥物来，我佫摕一项来甲你读，我佫摕一个经典来甲你读。真正就是迄个心，就自然安尼心哦，足奇妙的。当你愈毋惊，代志愈简单煞；当你的心愈惊，你的烦恼愈不断，你愈飞袂离。因为你讲烦恼尔，你一定失去理性，失去理性了后，你就失善失恶。这个物件所做的，拢是假做。有当时无做，也是一种做；有当无处理，也是一种的处理。其实咱咧甲咱老公司含咱陈公司要去找处长，实在后都无去。其实我10年前我都捌赴过，赴到尾凡事还得靠自己其实要靠啥拢无效因为10年前后来都赴过，所以我讲无恁去处理落，其实后来心内有数。我嘛想讲原来总是有机会嘛是搁尝试看卖，但是甲后来10年前拄着的状况拢一模一样，以上啦好无？感谢。